小熊嘿嘿和明天，妈妈对小熊嘿嘿说：“去扫扫地吧。”嘿嘿说：“知道了，明天。”妈妈对嘿嘿说：“去整理下玩具柜吧。”嘿嘿说：“知道了，明天。”夜里，嘿嘿做了个梦，有个叫明天的小孩来找他。你把每件事都推给我，我会累死的。嘿嘿赶快起来扫地，还整理了玩具柜。刚躺下，那个叫明天的小孩又来找他。你抓紧了，今天你的明天已经很愉快。嘿嘿睡得好香好香啊。